哈利路亚！亲爱的弟兄姊妹与慕道朋友们平安。今天我们要分享的是《日夜流淌心中的甘泉》这本书中8月17日傻子这篇灵粮。本篇背诵金句使徒行传27章25节。所以众位可以放心，我信神，他怎样对我说，事情也要怎样成就。所有相信神话语的人，都是不信神的人眼中的傻子。亚伯拉罕相信90岁的妻子可以怀孕生子，后来又相信他把独生子献为燔祭，神还能让他儿子死而复活，就像个傻子。以撒相信让井给非利士人，自己会被神祝福，而进入宽阔之地，并更加昌盛，就像个傻子。约书亚相信用神的方法绕耶利哥城7日，可以让耶利哥城倒塌，就像个傻子。基甸相信听神的话，只用300精兵，可以打败多如海沙的米甸联军，就像个傻子。但以理的3个朋友相信，就算被王丢进火窑，神还是会救他们，即或不然，也不愿意拜王所立的金像，就像个傻子。80几岁的但以理相信一日3次敬拜神是他生命里最重要的事，就算因此被王丢进尸坑，还是将个人生死置之度外，照作不误，就像个傻子。后来耶稣道成肉身来到世界，许多人因为信他而被处死殉道，但这些人死也不改其志，就像个傻子。他们就像圣经说的，这些人都是存着信心死的，并没有得着所应许的，却从远处望见且欢喜迎接，又承认自己在世上是客旅，是寄居的。保罗曾坐船到罗马受审上诉，因为遇到极大的风浪而遭遇船难，但他相信，既然神给他的应许是你们的性命一个也不失丧，唯独失丧这船，就安慰大家可以放心，因他信神怎样对他说，事情也要怎样成就，也像个傻子。今日我信了神，不管个人、亲人、家庭或教会遇到多少困难的事，纵使别人笑我信神信到像个傻子，依旧立定心志，学习保罗的信心，相信神怎样对我说，事情也要怎样成就。箴言说，你要专心仰赖耶和华，不可倚靠自己的聪明，在你一切所行的事上都要认定他，他必指引你的路。不要自以为有智慧，要敬畏耶和华，远离恶事。千万不要倚靠自己的聪明算计事情，凡事要认定神，也不要自以为有智慧设谋害人，一定要远离恶事。在神面前，越像个傻子，就越得到恩典；在神面前，越自逞聪明，就越远离祝福。